各位好，今日关注正在为您直播。今天我们继续来关注俄乌局势。乌克兰首都基辅传出了爆炸声，顿涅茨克领导人称，俄军正沿着顿巴斯接触线全线向前推进。目前俄乌战况究竟如何？俄总统普京表示，预计俄对乌特别军事行动将是一个漫长的过程。俄乌冲突是否已经成为了持久战？另外，普京还称或考虑采纳美国先发制人的打击模式，这又意味着什么呢？而作为援乌重型武器最多的国家，波兰近期正在加快补充其军火库。波兰已经接受来自韩国的坦克和榴弹炮，美国也批准向波兰出售37.5亿美元的军事设备。德国还准备在波兰部署爱国者防空导弹系统。波兰真的要打造欧洲最强陆军吗？围绕相关话题，演播室请到两位嘉宾，一位是本台特约评论员李毅女士，欢迎。你好。一位是中国社科院俄罗斯东欧中亚研究所研究员张红先生，欢迎。你好。好，首先通过短片来看相关内容。当地时间11号，乌克兰首都基辅第聂伯河左岸传出爆炸声，但爆炸发生时没有拉响防空警报。当天，俄国防部发布战报称，俄军在哈尔科夫、顿涅茨克、卢甘斯克地区对多个乌军目标实施了打击，并摧毁了乌军的一套防空导弹系统。在红利曼方向的进攻行动中，俄军已取得进展。同一天，乌克兰武装部队总参谋部称，过去24小时，乌军在卢甘斯克、顿涅茨克等地大约11个定居点附近击退了俄军的进攻。11号当天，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召开了最高统帅部会议，会议听取了前线局势相关汇报。另据乌克兰国家通讯社消息，泽连斯基12号发文称，与美国总统拜登进行了富有成果的对话。泽连斯基感谢美国向乌克兰提供的国防和财政援助，希望在能源领域深化合作。他还强调为乌克兰加强防空系统的重要性。此外，泽连斯基11号与法国总统马克龙通电话，双方讨论了实施和平方案、国防合作和乌克兰能源供应等问题。我们看到，从10月10号开始，可以说俄方发起了高频次的对乌克兰的远程打击。那在乌克兰全境，经常可以听到四处响起防空警报。但最新的看到11号，基辅市周边有爆炸声传出，但是这个时候没有响起防空警报。那基辅到底受到了什么样的攻击？我想呢，如果说这次没有响起防空警报，能不能这样理解，就是说，当下呢，对于基辅的打击，因为呢，它在10月份已经形成了一个常态，所以当下，比如说这次呢，打击行动，如果说没有构成对于民用设施的打击，那么很可能这个防空警报没有响起，因为对于基辅的打击呢，实际上是2个波次形成的热点，一个呢就是在今年10月份的时候，当时的克里米亚大桥那么遭到爆炸事件以后，俄罗斯呢实际上从那个时刻开始就已经发起了对于包括基辅在内的很多的重要的乌克兰大城市的一些基础设施、能源设施的打击，所以到了10月中下旬的时候，我们会发现呢，整个基辅它已经大量的城市，这个城市的这个面积上已经出现了停电停水的现象。所以如果按照这样一个情况做延续，那我们知道12月11号这个攻击呢，它实际上和10月底这个行动基本上是联系的。所以如果这一次呢，比如说着眼于对3个机场的报复性打击，那么应该说呢，它实际上更多的应该针对它的进攻性的军事目标，它不应该打它的能源电力设施，也就是民用设施遭袭的可能性比较小。这个呢是我想就是为什么会没有整这个警报声的一个重要原因。那么其次呢，就是说在12月当时5号、6号2天，那么3座机场，俄罗斯本土机场遭到打击以后呢，实际上俄罗斯呢当时的打击呢，最重要的我们看发起的包括它的导弹空袭，包括战斗机的空袭行动呢，主要针对的就是有可能对于机场这样一些设施造成进攻性装备的这样一些攻击地，所以它主要分布的我们看到都是在哈尔科夫包括顿涅茨克这个附近，因为它能打到俄罗斯这个中部，因为我们看到萨拉托夫呢这个位置已经离这个边境已经几百公里了，所以它首先要肃清就是目前在俄乌边境这些冲突地区，那么可能它发起打击行动的一些要点，我觉得这个靶点的可能性是比较大的。那除了这种空中的远程打击以外，我们看到近期其实在顿巴斯地区，前线面对面的作战也在不断的进行。像俄方的说法，每天可能是来回推进100米到200米，甚至更重要的就10米、20米。那我们特别想知道，之前我们说了，进入到了12月，双方进入一个焦灼的状态。也有西方媒体说，随着冬季到来，可能说会放缓节奏。那现在前线的战况到底如何？
我想节奏放缓是当下的一个非常明确的态势。因为我们知道呢，随着冬季的到来呢，实际上更重要的，它表现在就是人员装备本身这2个方面呢，它都会面临比较大的困难。因为无论对于乌克兰一方来讲，还是对于俄罗斯一方来讲，那么当下呢，战争打到现在，实际上双方动用的都是已经动员的力量了。那么这些动员的力量呢，它经过再培训，比如说短时间的培训，那么它的这个战斗力能够达到什么样的程度？这个本身它实际上是一个比较大的问题。那么另外呢，从当下这个情况来看呢，就是乌克兰它一方面实际上是焦灼在我们看到顿巴斯、顿涅斯克、卢甘斯克的这个区域的接触线，实际上同步的乌克兰对于整个南部的袭扰行动仍然在继续。因此，我是觉得双方它这个战线呢，实际上分成2层，一层呢就是我们看到它主动打击俄罗斯的，比如说纵深内的目标，体现它的远程的打击能力；另一方面呢，就是在焦灼战线上，实际上双方都不急于达成某些成果。这是当下我们看到的。所以为什么现在比如说一天推进什么100米是吧？这个100米在我们看来，那按现在这个速度，那确实挺慢的。但如果说呢，双方能够僵持在这样一个区域，使得这战线呢能够在某种程度上得到一定的稳固，而且俄罗斯它可以完全通过消耗对方的这样一个战术，拖延它的后勤保障的时间，因为现在乌方向前伸出的后勤补给线相对是比较长的。所以，如果说呢，能够迟滞他的行动，拖延他的后勤补给线，把它拖下去，这个上也不失为一个比较明智的方法。因此，在这个前线呢，我认为当下确实陷入了某种僵持状态。像刚才林女士谈到了一个问题，就是动员令现在呢已经是召集之后，按照普京的说法，已经有15万是投入到了乌克兰战场，其中有7.5万部署在这种进攻方向，还有一部分在防守方向。那除此以外，我们看到其实战场内外有很多的因素。最新普京的表态就是说，这将成为一个漫长的过程。那对于这个漫长的过程，我们该如何理解？是不是说现在这个整个局势发展到现在，成为了一个持久战的过程？的确，普京关于俄乌战争的这样一种言论，实际上也代表了俄罗斯对于战场局势的一种判断。首先呢，就是我们看到从特别军事行动开始，俄军当时最初设计的实际上是闪电战，而且是希望是1个星期甚至是1个月来解决所谓它的这个去军事化和去北约化。当然了，当打到了现在10个月以后，那普京这样一种言论，实际上也就说明俄罗斯认为俄乌冲突有可能是一场长期的僵持战，而且俄罗斯很难在军事上打破这样一种军事上的这是所谓的平衡的这样一种态势。俄乌实际上呢进入了一种所谓的难以推进，或者说难以在短期在军事上逆转的这样一种态势。第二呢，就是俄罗斯由原来的所谓的临时特别军事行动，现在要想转变一个长期与西方、与北约、与乌克兰进行对军事消耗的这样一种状态。我们看到俄罗斯不仅仅要消耗过去的在这个苏联时期俄罗斯时期积累的大量的这种弹药库存，现在已经开始开动了国家的国防军工体系，在不断的生产新的武器。我们看到陆陆续续最近一段时间，俄罗斯媒体透露已经将开始生产新的 T90、T8、T72的一系列的新装备，这都说明俄罗斯在做长期坚持的准备。当然了，从这个军事的角度讲是一种僵持战、消耗战，那从政治的角度也看出，现在俄乌双方在于和谈的分歧十分明显，特别是在领土问题上，乌克兰并没有所谓的这种和谈的这样一种意愿，或者说按照俄罗斯的逻辑进行所谓以这个领土来换和平的这样一种停火的这种想法。当然，这只是说明呢，俄乌双方在政治上在外交上没有太多的这种对话的空间，那么双方仍然会以一种博弈或一种僵持为主。那当然，还最重要的是一点就是俄美关系，特别是我们看到普京在最近一段时间不断放出要跟在对话问题、在谈判问题上保持开放立场，但是我们看到的美国所提出的这样一种和谈的条件是十分高昂的，要求俄罗斯说必须从乌克兰撤出才能够和谈。很显然，俄美之间处于一种僵持，或者说俄美关系处于一种停摆状态。因此，普京在说，在政治、军事、外交等3个方面，俄已经开始有所谓的特别军事行动，想长期的与西方的对峙，以长期的与俄罗斯、与乌克兰之间在军事上处于一种消耗对峙的这样一种状态。好，我们接着张先生的话题，正好由战
说要谈，但谈我们希望其实双方能够通过谈判来解决问题。而我们看到最近频繁的是谈话或者叫对话，泽连斯基频繁的在和西方国家元首，比如我们看到的，时间如果倒数的话，是从12号和美国总统拜登说进行了富有成果的对话，11号和马克龙谈话，又谈到能源合作等等。再看到9号的时候，和英国首相苏纳克谈话的时候，谈到说一是感谢英方的支援，而同时苏纳克作为新任首相，代表英国也说了，接下来更多的援乌武器将抵达乌克兰战场。那回到8个月前，其实当时时任首相是约翰逊。他在4月9号的时候访问乌克兰基辅的时候，当时其实就面临双方谈判几轮之后有可能达成，我们也讨论过这个问题。但当时约翰逊就说了，说即使乌克兰准备与俄罗斯签协议，西方还没有做好准备。那这种情况，接着刚才张院长说的，是不是在这个背后，我们可以理解为包括美国、英国等西方国家成为了俄乌双方谈判的一个阻碍？应该说事实是这样的，因为我们可以这样想，特别是最近我看到一个美国历史学家，他对于一个美国陆军的退役上将麦格雷格，他的有一个视频采访发在这个 YouTube 上。那么当时呢，我们会发现他实际上说出了一个惊人的事实，就是你刚刚谈到那个时间点，4月9号。那么当时呢，约翰逊到基辅去访问的时候，实际上就是给泽连斯基施压的。就当时实际上泽连斯基呢，当时他认为他遇到了一个比较好的时机，就是我们知道3月份的时候，在土耳其的伊斯坦布尔，应该说当时双方是有意愿的，特别是泽连斯基呢，他提出了一个条件，就是如果乌克兰呢保持中立，并且承诺不加入北约，那么实际上呢可以把这个战线能不能推进到2月24号开战前的那个战线，双方上呢是有这个意愿去谈的，但是呢恰恰是因为约翰逊的这个干预，包括代表西方国家的干预，使得这个谈判的节点和这个机会消失了。所以我们实际上通过这个事实呢，我们会发现，就是整个这个战争打了10个月，拖成现在这个样子，而且呢付出了这么大的代价。那么这里面呢，是不是在某些节点曾经出现过和谈的曙光，曾经出现过一些转瞬即逝的可能比较好的和谈的机会？现在看来确实是这样的，就曾经是出现过的，但是呢，它是被西方国家搅黄了。我觉得这里面呢，它本身它不是说出于对于乌克兰国民的人民的利益的关注，它实际上更多的是西方国家不接受，西方国家还没有准备好，而且呢，恰恰是当时约翰逊做出了一个承诺，就是说，西方国家完全可以提供相关的支持，只要你打下去，你战斗到最后的一个人为了国土而战，那么西方国家会有相关的军援。所以我们会发现，就是这个承诺，那么使得这个战争呢拖到现在。而且这个里面呢，它会导致就是为什么乌克兰方面的谈判立场反反复复的出现变化，这个实际上更多的我们也可以看到，它就是干预的结果。因为我记得10月4号的时候，当时泽连斯基还曾经做过一个表态，就是不打算和普京总统做谈判，是吧？甚至公开的讲。但是你会发现10月份的时候，他又准备谈了。原因是在于呢，就是到了10月份呢，那么西方国家很多出现了一个疲劳期，就是觉得这个战争再拖下去，它支撑不下去了。所以美国在后面有干预，就是说你可以对于谈判做出某些缓和性的表态，让更多国家还能继续支持你。所以我们会发现，就是整个的逻辑就是你怎么谈、什么时候谈，或者谈或不谈，它都是由西方国家操控的，这个才是真正的俄乌冲突的背景。那这个时候我们再来看，俄罗斯总统普京的一个最新表态啊，就表示说或考虑采纳美国先发制人式的打击模式。那这意味着什么呢？来看相关短片。俄总统普京7号表示，世界发生核战争的威胁正日益加剧。他指出，关于俄罗斯在何种情况下都不会使用核武器的说法，如果俄罗斯在任何情况下都不会首先使用核武器，这就意味着也不会第二个使用。因为倘若遭到了核打击，实施核反击的可能非常有限。普京强调称，俄罗斯没有发疯，只有在遭受打击时，俄罗斯才会予以核反击。另据今日俄罗斯报道称，9号普京在回答记者提问时进一步表示，俄罗斯拥有更现代、更有效的高超声速导弹，因此在确保安全方面，也许我们应该考虑采纳美国的思路。美国有线电视新网解读称，美国的政策是为解除敌方武装而进行核打击，而俄罗斯的理论是将核武器作为最后手段。对于普京的表态， CNN 认为他提出了俄罗斯放弃不首先使用核武器原则的可能性。我们再回溯到11月份，俄罗斯外交部发布了这样一个声明，就是要阻止核战争发生的相关声明，提到要
坚定持续地致力于阻止核战争的发生，而且首先要阻止核大国之间发生冲突。但现在刚才短片当中其实提到的说，普京说要效仿或者采纳美国这种先发制人的打击模式，那真正从说到做，它有没有这种可能性？我认为普京的这种表态，实际上所谓学习美国或者说向美国效仿，实际上只是一种战术上的这个应用的一种改变。我们都知道，俄罗斯的核安全战略这种核态势的这种国家安全军事学说里头，多次讲到的核武器在俄罗斯国家安全中呢所发挥的威慑和报复这个安全保障的这样一种这个所谓的这样一种作用。但是对比美国的这样一种所谓的这个核安全政策或者说核军事安全的这种态势呢，它的这更比俄罗斯更为积极。普京通过比较俄与美之间在使用核武器上的这些原则，实际上是在暗示美国在使用核武器上它的门槛更低，俄罗斯在需要效仿俄罗斯，要效仿美国在核武器的使用或者说在削弱敌人对的手段的时候呢，可能会有所改变的，变为更为积极。其次呢，我们也看到普京在实际上俄乌冲突爆发之后呢，尽管俄罗斯国内有一些政治家的这样一种讲说采取所有手段，甚至包括核武器来保障这些俄罗斯的国家核心利益，但是俄罗斯还是坚持就所谓不在乌克兰使用核武器。而且我们也看到1月3号，五大核大国都在联合国的这种共同的声明，也承诺核武器、核战争打不赢，有核国家之间。核大国之间不使用核武器，实际上这都显示出俄罗斯在使用核武器上，特别是在俄乌冲突中表现出的理性和克制。当然，俄罗斯改为更为积极的这样一种核安全政策，并不意味着俄罗斯会轻易的就使用核武器，而是说现在俄罗斯有了更先进的手段，比如说高超音速武器，而这种武器事实上在西方的所谓的反导系统中，它的突破能力和成功率更为高，可以通过这样一种所谓的新的既战术的或者新的武器来显示俄在核安全战略要表现出更为积极，这也是回应西方在现在有温水煮青蛙这样的一种方式来遏制围堵俄罗斯的这种战略。俄罗斯希望能够打破这样一种俄与西方之间的这样一种所谓的这样一种不断升高的螺旋式的这种对抗。那普京的表态实际上也是给西方提出一个声音，在俄与美之间、俄与北约之间的这种对抗中，没有赢家，要更多的是要回到对话，而不是选择更加积极、更加这个无底线的这样一种支持乌克兰来打这场所谓的这样一种局部战争和代理人战争。那再回到西方的解读，其实7号和9号普京的讲话，中间是有层次的，而且刚才张岩也提到了，俄方多次表态不会首先使用核武器。这种情况之下，为什么西方媒体要这样过度去解读？怎么看？我想西方一直存在着对俄罗斯战略政策，特别是核安全政策的解读，而且是错误的解读、过度解读，这是一贯的。所以这次呢，我觉得为什么说普京他本身他要做这样一个辩解，我觉得这是非常必要的，因为我们知道呢，本身从普京他所讲的事实呢，我觉得他第一个讲出来就是先发制人呢，它不是俄罗斯的发明，它是美国的发明。俄罗斯只是向美国学的，我觉得这个呢逻辑非常清楚，因为大家知道呢，就是美国这么多年不断的调整它的核战略，但是经过反反复复的调整，它都没有离开先发制人的这个概念，所以它是首先准备使用核武器的。那么从这一点来讲，我们说包括今年它最新出台的这个核战略态势评估报告，都充分的表明了这一点。但是呢，美国西方呢却要讲俄罗斯准备在乌克兰战场使用核武器，所以我觉得呢，普京首先呢做这样一个反击，实际上我觉得它说明了一个事实。那么第二个呢，让普京指出了一个真相，就是说，如果真的有的国家它存在着先发制人的核打击战略，对于其他国家的核战略它是威胁的，是有很大的危险。这个危险就体现在，如果对方先使用核武器，那么其他国家连反击的可能性都不存在，因为你可能你的战略、你的核能力被对方已经打掉了。所以他觉得呢，就是当下为什么俄罗斯呢要转型，实际上它是因为美国存在着先头攻击的可能性，这个危险是存在的。那么第三个呢，我觉得普京他上指出了一个新的概念，就是预警打击。因为我看这次呢，普京讲了这么多，你看包括他的高超声速武器包括他的这个新型的常规的战略武器。那么他讲，它实际上存在一种威慑的这个报复战略，就在于就是如果我的预警系统探测到对方的大规模的核导弹的打击，就是你已经发射出来，但是你还没有落在我的本土的时候，我完全可以根据这个信息，然后就把我的导弹打出去。就是你只要敢打出来，在没有攻击到本土之前，我就可以完成对你的打击行动。那么双方最后都会遭到同样沉重的代价。所以它这样的更多的，我觉得是因为当下西方国家的可能的威慑和这种不安全，那么它给俄罗斯呢带来了它的核力量表述上的调整。我觉得它并不意味着就是俄罗斯未来准备先行使用核武器，这里面它是有本质区别的。
另外，我们看到，其实作为乌克兰的邻国呢，波兰近期也是加大了武器采购的速度和量。我们来看相关内容。德新社11号报道称，该社从安全部门获悉，德国军方将在未来几天开始准备在波兰部署爱国者防空导弹系统。据消息人士透露，一个德国军事侦察小组将从德国出发前往波兰，寻找部署装备的合适地点。另据路透社报道，五角大楼6号表示，美国国务院批准向波兰出售价值37.5亿美元的军事设备，其中包括116辆 M1A1 艾布拉姆斯坦克、其他车辆及弹药。而同一天，波兰还收到了第一批韩国制造的 K2 主战坦克和 K9 榴弹炮，这是华沙从首尔订购的大量订单的一部分。除了加快武器采购以外，据俄罗斯卫星通讯社等多家媒体报道，波兰边防部门官方网站9号发布消息称，将在波兰与俄罗斯的边境修建长达199公里的电子屏障。电子屏障将覆盖波兰与俄飞地加里宁格勒州接壤的陆地区域。波兰边防部门称，电子屏障竖起以后，将有助于识别边境的犯罪事件，包括非法移民和走私货物。其实，在整个冲突过程当中，我们看到很多的西方军援是通过波兰抵达乌克兰的。那现在看到，在那么活跃的情况之下，波兰又采购韩国的武器，然后还有美国批准的军售艾布拉姆斯坦克和组装的这样战备。在这种情况之下的话，那波兰到底是想要做什么？首先应该看到，波兰作为一个东欧的大国，实际上呢，它近些年的经济实力和国家的这个外交影响力在不断上升。俄乌冲突使得波兰面临着很大的现实压力，所谓的安全压力。那么，俄乌冲突虽然是这个所谓的在北约之外，而波兰是北约的成员国，但是我们还是要看到，波兰对于俄乌冲突未来的前景的这样一种担忧，使得波兰在安全问题上，它有着强烈的这种所谓重新再军备化、快速军备化的这样一种安全要求。同时呢，我们也看到，在俄乌冲突爆发这个10个月，波兰向乌克兰提供的军援也是欧洲这是领先的这个国家，特别是在目前的波兰的这个综合国力与它现在援助乌克兰的这种规模来看，那波兰实际上呢借助于俄乌冲突向乌克兰提供了这样一种大量的军援，它需要补充军队，所以推陈出新。我们恰恰是因为波兰在援助乌克兰问题上较为积极，实际上它伸手向美国、向德国购买新装备时，也获得了很多价格上的，甚至上这个装备上的这个交货期的等各方面的一种优惠。那第三点就是还是要讲到波兰在政府它这个法律共和党，它在执政从这10年来看，它所奉行的这样一种大国外交的这种抱负通过大军售。特别就是军事的现代化，然后呢，来支撑波兰在整个欧洲事务，在整个这个全球事务中的影响力。我们也看到，波兰现在它在国家的安全抱负和它的外交抱负，确实显示出波兰并不局限于这个俄乌冲突，它希望在全球事务、在欧洲事务、在欧洲外交中发挥更为关键的作用，而不是跟随在法德等老欧洲的后边。那最后一个问题就是，这个波兰想修的电子墙能发挥一个安全的作用？我觉得首先呢是丑化当下的俄罗斯的形象，而且是竖起一个屏障，就是把波兰和俄罗斯呢隔开。这个是当下呢我们看到非常明确的一个着眼点。至于它自身能起到什么样的作用，我觉得应该说呢起的是非常小的，因为它这样的200公里3000多个探头，那么更多的是就是如果你对方有越境有任何的不法行为，我首先能第一时刻发现。但是至于谁的安全，我觉得更值得担心。大家知道这里面本身这个逻辑是非常的，我觉得混乱的。好的，感谢2位做客演博士，也感谢各位收看今天节目，观众朋友们，再会。